你说的。那时候我妈都会跟我讲说听难听啊，我说你搞错了，他是我弟弟呀、啊。几岁啊？那时阵，我阿妈还在的时阵，啊，他都会欺负我。啊，奶奶倒的时阵啊，我阿妈来讲啊，啊，你有两个钱是死人了，重男轻女，我那是重男轻女。古早人都嘛安尼，古早人。对啊，讲安尼，我怕真是死啊。就是该拍到拢袂大汉安尼啊。哈哈哈！哈哈！哈哈！哎，可能是安尼款。哎，